有名的玩具 cut。 然后在网络这个是很有名，可是我现在买了我试试看。你们看它不会停，应该是这样的。啊，我觉得很好。这个是手指头的摇，你们压力很大的话可以玩这个东西。玩具里面现在世界上这个是真的很有名，每个人买这个是我觉得也很好玩。你们看，不黑。我发现可以按摩，你们看，啊，很方便，很舒服。还有这个玩具的盒子上面说你们不可以吃，可是我很想吃，谁？我很想吃，不太好吃。我很开心今天买这个玩具，很好啊。我小孩吗？我24岁的一个小孩，我真的很开心。这个玩真的很好玩，心情真的很好。要是你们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你们订阅这个，你们订阅 Best of Taiwan， 我喜欢你们还。